你一定不知道 AI 中有个非常实用的工具叫混合工具，能做出很多好看的效果，但超多的小白对它的操作和原理都一知半解。那我们一起来看看混合工具的原理吧，就是从 A 对象到 B 对象进行一个过渡，选中两个对象之后，快捷键是 Ctrl 加 Alt 加 B， 就可以看到正方形慢慢过渡到圆形，对象中的描边、颜色、渐变、不透明度等等就可以进行混合。到这一步，很多小白就会有疑惑，为什么图片中的混合这么平滑呢？我们选中混合对象，双击混合工具，选择指定步数，通过调整数值，混合的过渡就更加自然啦。还可以通过钢笔工具添加锚点，调整混合轴的走向，或者提前制好路径，全选执行对象混合，替换混合轴，效果就出来了。学会了吗？点赞关注，解锁更多小技巧。